祝令大家今天在享用美食的时刻来，也美为令大家排几首歌曲。第一首歌曲很开心，今天晚上有这个机会来到此地本庙那在此也非常谢谢我们所有的赞助商，特别我们的阿金 and Company， 谢谢 ，Thank you atas supportnya， sering ya。OK， 接下来第一首歌曲感觉到很荣幸有这个机会唱上一首跟缘分有关的这一首歌曲，一首比较经典老歌《巧合》，来推送给大家，希望大家会喜欢。谢谢我们Bahagia Band，Bahagia itu sederhana ya. Bersama bahagia kita semua bahagia selalu. Oke, sebuah lagu 巧合。只剩远远我，你却不在我。过去我没有见过你，你有你见我。只要有机会更快乐，只有说巧合，就像相遇在一起，深情的在一起，岁月中的只要有机会更快乐，只有说巧合，以后我会接纳你。谢谢，非常粉的巧合。好，谢谢我们的老师们，刚下一首比较经典老歌《巧合》，都相信大家会喜欢趁这个机会，大家或许想要听些什么歌曲呢？可以跟我讲，可以点上来哈。只要音乐会唱都还是会尽量都给大家安排。那么送上一首《巧合》过后，来想安排一首。姐姐送给我们水大哥，希望你会喜欢，谢谢。好，这位还有来宾，今天小弟代表全体龙舟团的理事长向各位来宾谢谢，谢谢各位哪里来宾。今天的这个宝贵的时间来到龙舟团来参加每天上这个生产接救，也非常感谢各位哪里来宾以及这是我到劳动领域维系化等等，在此的小弟代表全体龙舟团的理事人向各位就大部分的协议，还有在我们今晚的招待会中，我们已经准备主席的招待各位，有招待不就到的地方。请各位男女来宾们以及朋友们能够多多体谅以及包涵，最后祝大家身体健康，万事如意。来，我们请各位男女来宾能够站起来，我们来一起。